好像这地方留不住人了，听姐话，早上才踏实，到了深圳找个地方当。他见了我，姐什么都告诉我。这个不是一个姑娘了，你们那个狗蛋都知道他现在人在哪儿？大嫂，我认得地方，人我也见到了，跑得快，爬得远，肚皮都打爆了，还爬了1里距离，就放大嫂的。来来来，大家凑一凑，咱把钱补给大嫂。10年前我就走错路，为了一个着落，心甘情愿跟着一个恶人，为了一个着落，整事都跟着做。大嫂，别激动，咱们也是拿钱办事。都走吧。